像他在进的时候啊，那假如说他身体有个卡到或什么，这个非常明显。你不要看有这个激光或者干预，就是这样喷的时候啊，他那个会马上有反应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阿比妹妹说，我是阿比林慧君，这回要跟你们说什么呢？在那个。哦，就是妈祖庙后方这个公厕哦，找到一包东西，但是这一包东西看起来又不像尸体。它里面有好几层的塑胶袋，挑开是那个黑色的 T 恤，然后还有内裤之类的。那个东西一拨开的话，就有尸臭味飘出来了。开封之后有点傻眼，就是说看不出来是什么东西，因为它上面好像是盐巴，又好像白白的一片。在现场跟他看了很久，认为说这个可能是头颅。一封署名好心人寄到新北市三重大同派出所的信，带着警方来到淳朴的嘉义水上，和信上写的一样，凉亭旁的南侧里真的发现命案，但却是一颗用盐巴腌制的人头。包装这个尸体里面有发现另一个那个纸条，纸条上面写三重陈婉婷，又是好心人的字条，字迹跟寄给三重警方的一样。警方循着线索，果然在失踪人口查询系统中找到符合条件的陈姓死者。因为他妈妈，我们查证之后他是住基隆，但是陈婉婷是住三重，那我跟他确认说他平常跟谁住，然后他妈妈表示说。他平常就是跟他二哥陈家富住，他就两个人住在三重这个住处而已。轰动一时的烟头案，除了一颗头颅，检警侦办找不到凶刀、血迹，死者的躯体也凭空消失。会再化粪池吗？大动作开挖也毫无所获，但检警的直觉，凶手就是跟死者同住的二哥陈家富。但没有直接证据，检方卡关，中间曾找来他们帮忙。承办检察官他是大概在办案碰到瓶颈查不下去，但是他又有一些灵异的感应了哈，就是他在休息的时候曾经觉得好像后面有人拉着他，他觉得说他应该要好好仔细去查。有杀你妹妹吗？凶手他一直都不讲，不讲他都保持缄默啊，有时候甚至装疯卖傻，那真的办不下去。那后来透过仙婆的这个指引，那济公婆就指派说我还有我们其他几位师姐一起去，那还要带三彩去啊。那后来就第二天早上10点在法医研究所。中国的法医研究所，那跟承办的检察官在那边会合。这些自称技工的徒儿们也见到了死者陈婉婷的头颅。那法医有去把从那个大概他有浸泡着嘛哈，浸泡，然后先把那个头颅先拿出来，因为都是浸泡在福马林里面，那把它摆好以后，后来我们到楼下到地下室，那就张律师就当时用。那个命中的阀门哈，那把他的魂调过来，然后有跟他讲。就在沟通完之后，案情似乎有了转机。后来是经过一两个月以后哈，那个才在他们的电锅，还有在一把菜刀，因为他本身是厨师，在里面发现了那个他的唯一的基证。替人净身做法，吴振中一手拿葫芦，一手拿宝扇，但你猜得出他另一个身份吗？我以前当法官，司法官21期去受训的，那出来73年到花莲地院，最恐怖法官的生涯的10年，大概10年，前后大概10年。10年的法官生涯后，民国82年转换跑道，改当律师。102年5月12日上午发生的。拿出厚厚的一叠卷宗，仔细研究，平常最讲究法与理的司法人员。怎么会跟技工扯上边？儿子上大学，他也是念法律，东吴法律嘛。那在1995年，
95年要毕业，他毕业那一年，6月15号就毕业，然后7月初回来的时候，他也跟我讲啊，说他右脚的膝盖哈，膝盖上方这个地方会痛。他的儿子是东吴大学法律系，那毕业那一年要去考律师的时候，刚好发现骨癌。所以骨癌的情况折磨了这个小孩子差不多有将近5年的时间。吴振东最骄傲的就是24岁的儿子要继承衣钵，但突来的噩耗打乱一切步调，就连当时委托他打官司的客户也看得出来这位爸爸很难受。是我那个当事人的妈妈，她就跟我讲，她说哎，吴律师你要不要参考看看哈？那我有去哪一个地方？你要不要去那边问一下哈？去请示哈？去请示先佛看看能不能啊做什么样的处理？那我当然不好意思拒绝嘛，我就跟他讲说好哈。儿子罹患骨癌，让他走入宗教，也走进公庙，还遇到了另外一位济公律师张庭真。我那时候我看到他的时候，他是已经因为儿子的那个骨癌已经拖了4年9个月整整。那一般骨癌都很少拖那么久，那他来请示的时候就说来跟先佛结缘，我就鼓励他，我跟他说我弟弟也是肝癌，在他33岁那年回去的，所以呢那时候他儿子是30岁正当壮年，那我跟他说就说如果真的很严重救不了的肉体，那一定济公佛陀老师一定可以度他的灵性。到了第二天，济公律师张庭真来到他儿子的病房。那张律师当时就把袈裟就穿起来哈，还有济公帽啊、葫芦，还有宝扇，然后就做这个祭盖的这个仪式。还当时真的是给我心里的冲击非常的大啊。当时我想说，他是律师，我也是律师，假的是我的话，我有没有这个勇气做这样的动作？不管别人的眼光，当时我开始有点好奇，他说他为什么一个律师后来他奉身给道场，献身给道场，然后没有去执业，为什么？我开始有点好奇了。那后来就是固定每个礼拜，他们这边宜兰广成宫那个时候是礼拜天办事，下午办事，那我每个礼拜都会去，慢慢的也变得虔诚。但30天之后儿子还是走了。当时我一直很担心的，是不是因为我自己从事法官的工作？那毕竟那个是判人家的生死哈，这个有很多，我们不一定，不可能说每一件你都判断正确嘛。我会怕说这样是不是会制造了一些啊业的问题，然后给儿子影响。结果后来他们才跟我讲，这不是，是儿子自己的前世的冤业的问题。他以前是一个幕僚然后建立一个大案子，牵扯蛮多人，他判断错误，后来那个案子里面杀了好多个人，这个人来讨报。丧子之痛让他相信了前世今生，也决定换上袈裟。法官的法袍，你在法院去看法官法袍，这个这里是跟我们那个律师袍是白色，它是就是这个蓝色，深蓝色的。啊，所以因为说我是当过法官，所以济公佛陀老师希望我当，他是代母传命来讲说，所以我要当一个济公法官呐。应该是转变是180度的转变，从一个本来就不信鬼神的一个人，到现在变成一个对宗教相当执着、相当狂热的一个人。好友也惊讶吴振东的转变。换下法袍，敢穿道袍，甚至还在济公指示下接了这一件行车纠纷致死的案件。前后逼车长达10分钟，最后骑机车的吴姓男子被撞倒在地。监视器就是他从后面把他撞下去，然后就把他拖行。肇事的黄姓男子找上吴振东。当时报纸又报道，那实在很难，那个那么严重哈，那也没有律师敢接嘛。那济公佛陀就跟我讲说，多吉，你好好该了解看卖者，哎。那后来我就问他过程嘛，过程，然后后来济公佛陀跟他讲，问港门公，你要不要接这个案件？我说要不要接案件？那我当时实在也有点为难了哈，但是也想了解了哈。
那我说，但是有一个条件啊，他民事的部分必须要赶快先跟人家解决。接下案件之后，挑战才要开始。我们到那个地方，技工婆婆就叫我过去，他说：“这回你要好好查清楚，到底是弄的才倒落，还是倒落才弄掉？”我们都不知道。那从电视上看到的，应该是就把它撞了，对不对？就后来真的不是那样子。那那个法官也非常仔细，去把那一段的监视录影带调出来，然后用隔放一秒钟把它隔放成30格。那看他转弯要转的时候转得太急了，底下有沙，所以能够我都把它陪练嘛，转落去人练出来，掐他鬼了。是摩托车倒了才过去的，不是把它撞倒了。轿车事实上也有踩刹车，刚好对面这边有那个住家，他有铁外面的那个白铁的那个铁门啊，所以这个照起来刚好就有看到那个红光亮了，哎，所以逐渐他是有踩刹车的。但肇事驾驶刹车不及，还是撞死吴姓骑士。原本检察官以杀人罪起诉，最后法官将肇事的黄姓男子依伤害致死罪判刑3年8个月。虽然洗刷肇事杀人的罪名，但该有的刑责还是免不了。即便判决在当时有所争议，死者家属也不满意。肇事者不仅是肇事者，而是杀人凶手，太可恶。质疑法律保障了不该保护的人，但吴振东还原事发经过，也透过宗教力量给了不一样的答案。你在法庭，你在穿法袍哈，律师袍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你在论理论，要讲法的地方，所以在法庭是讲法理情。但是呢，你穿了老师式的这个袈裟之后，这个是不一样，这个是讲究慈悲啊，慈悲，所以要讲的要反过来讲。情理法，法官、技工两者间看似冲突的身份，或许有些人不认同，但给了吴振东不一样的人生体悟。以上是我这回分享的故事，听完故事的你有什么心得吗？欢迎在下方留言给阿比哦。如果想看更多呢，也欢迎到台湾大搜索找到阿比妹妹的单元，别忘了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我是阿比林慧君，我们下回见。Hello everybody， 现在阿比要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，就是中天新闻网的 APP 上架咯，多一个下载，多一份力量。现在请你扫描 QR Code 完成下载，并且输入阿比的推荐代码 CTI216， 或者是资深的 CTI699， 挺中天监督的力量。